欢迎收看燕燕哈士杯，我是 Will。 那对于一些不爱看球的你们来说，是不是非常害怕在这个热潮当中跟世界脱轨了呢？别担心，今天就让你知道一些世界杯小小的常识，教你如何混进你朋友的话题圈里。首先我们说 FIFA World Cup， 到底 FIFA 是什么呢？ FIFA 就是 Federation International de Football Association 的简称，中文就是国际足球联合会，是于1904年在瑞士发起，主要呢是负责组织一些世界比较大型的足球赛事。那最著名的莫过于我们这个世界杯。世界杯每四年举办一次，那期间因为二战的关系停办了两届。第一届的世界杯是于1930年于乌拉圭举行，那来到了2014年的巴西世界杯，已经是第20届的世界杯咯。每一届总共有32支的队伍，分成8个小组进行晋级以及淘汰赛，最后呢就会争取我们这个冠军的大力神杯。而世界杯的常胜军则是我们今年的主办国巴西，总共拿过了5次的冠军，紧接在后我们有意大利的4次冠军，还有德国的3次冠军。大家只要切记这些世界杯的小常识，那你就不用再怕搭不上话咯。拜。